哎，你好，那个台上长官李大，我是对林口街这个自救会的，我是国籍的。那今刚刚听起来，那个立案长正确哦，其他十案拿我这张彩色的名字，你看第二条，跟我写的一模一样。很简单，你要开发多少没有关系，你旁边你就是开发区，你就定了400嘛。甚至你把甚至把定成开发那个定为叫商业区嘛，让我们周遭居民大家共襄盛举啊，把这个商业区提高来嘛，是不这样说？第二点啊，我倒回来讲第二点，是在第一点，我想请教捷运局这位先生啊，很感谢你刚你讲的时候你70几年就来了啊，我去找一些资料啊，民国80几年是就有做评估，当初这块地啊是要做捷运局的机场。后来捷运局评估说这个地方有问题，经过评估知道他就不做机场了。我不知道你知道这件事，当然我也是找台中图书馆去找资料的啦。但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说这块基地既然在我这张图的后面这一页，请那个那个先生帮我看一下啊。既然段这边都博德在最这个2010年的时候就做过调查。那既然都有那么多的破碎蛋，请问我这样画对不对？就是说用蛋黄的方式，就是这样的蛋黄方式来做。讲不好听，我做中间就是做这个蛋黄的时候，你要盖一零一也没有关系啊，跟那个新一区一零相对也没有关系啊。你简单讲说，你要400、800、1000都没关系。可是你不能说你把通通挤在一堆，在一个这个破碎蛋的地方，你盖那么高的房子。以后是住在这里的人，他的安危是归谁？是下一任的市长他负责的吗？是你们决定的呢？是你们决定的呢？你不能该让市长去背黑锅啊？是不是这样说？所以我不好意思，我想请教你，我这样做法对不对？你帮我给我做给我一个指示一下。好，该出去帮我请的是不是？好，谢谢。那再一个问题，谢谢你这样的做。